三野便当店从整洁店面到有序出餐，尽显用心。食材精挑细选，力求新鲜本味，经巧妙烹制，口味多元且好吃。不管是烘肉饭的香浓，还是时蔬搭配的清淡，都能给食客带来满足。三野便当店从整洁店面到有序出餐，尽显用心。食材精挑细选，力求新鲜本味，经巧妙烹制，口味多元且好吃。不管是烘肉饭的香浓，还是时